正是调物之门。诗云：潜虽浮矣，亦恐之招。故君子内省不咎，无恶于志。君子之所不可及者，其为人之所不见乎？此节是从调物而起调修，即慎独功夫也。诗云：相在而视，上不愧于屋漏。故君子不动而静，不言而信。诗曰：奏假如言，实以有真。是故君子不赏而明劝，不怒而临危于抚越。诗曰：不显为德，百辟其行之。是故君子独功而天下平。此三节，节是由慎独而至中和，遂能为天地，育万物也。诗云：予怀以德，不大声以色。子曰：声色之余以化名，莫也。诗曰：德有如毛，毛有有纶，上天之改，无声无秀，至矣。此总结是为天育物之中和，即是性具之德。虽复修至究竟，恰恰合于本性，不曾增一丝毫也。彰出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是民不变随缘，从真无门而开生灭门也。修道之谓教义，是欲人即随缘而物不变，从生灭门而归真无门也。一部中庸，皆是曰生灭门，反望归真。修道之事，虽有解行为三，实非判然三法，一一皆以真如理性，而为所悟所观所证，直至今闻，皆归无生无秀，可谓因果相符，性修乎二矣。但此皆用法华开显之旨，来会全文，令成实义，不可谓世间独学，本与元宗无别也。观彼大孝至孝，未曾度亲成佛，尽性之极，不过与天地参，则居在六合之内，明矣。读者奈何兼职门庭，慢于三教就近痛耶？若欲令就近同，除是开权显实，开寂显本，则又必归功法华。否则谁能开显，令与实相互相违背？思之思之，中庸直指中。